这冲锋锤呀，战鼓擂，咱们赶海海边呀，怕过谁？大海又退潮了，一起赶海喽！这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呀捡到了一个贝壳，这看上去还不错啊，咱给它收了，带走。这里呀又发现了一个出气孔，我这拿起来一看呢，原来是个小花盖蟹啊，我们也叫它赤甲红，收了吧啊！哇塞，能看见这个海五星的触角在动吗？这个可以回去做个标本啊，收了啊。这里啊一个竹节称的洞啊，撒上点盐，喜欢户外的朋友啊，给双击下屏幕，也会赶海带你玩喽。